无论透风落雨，无论即摆心情怎样，愿主因带咱行伫伊稳定的路，互咱来经历伊的丰富。无论咱的心情怎样，无论今日透风了落雨，拢是主赏赐互咱新的一日。新的一日，毋是要白白来过一日，新的一日，愿咱对咱的心向主讲，主充满我，充满我，互我看见伊所赏赐互我即日生命意义甲价值，互我活出你所交托互我的使命，享受伫你丰盛的人生内面。啊，这你若感觉你即摆坐咧？毋知咧坐啥，对你的心来甲主讲，主充满我，主充满我，主你来充满我。主耶稣来有带着伊特别的目的，主耶稣伊来有伊特别的使命。顶礼拜咱讲到，耶稣伊讲，无病的人无需要医生。有病的人才对，因为伊是医生，要来医好所有拢总有病的人，毋嘛伊伫甚至安怎帮助咱，互咱无搁破病。有啥物人会破病？这着爱讲着啥物？对咱的天使长开始讲，咱知魔鬼就是咱咧讲的撒旦，伊原本是天使。伫天顶安那有极大的权，比上帝甲差别叔叔咱的尔，总伊管所有的天使。有一日伊就伫遐想讲，啊，我着参上帝差一角尔，我来甲搭去，换咱坐一下，毋知偌好。总是伊安尼想时阵，就安那开始参上帝对面，无爱听上帝话啊。伊的心充满迄个骄傲，迄个骄傲成做伊的罪性。后来咱拢知影。拍输嘛，所以伊才会对着甲伫世间变做啊，变做魔鬼撒旦。但是伊敢有可能安尼着甘愿？无啦，伊逐工拢伫遐咧想空想空，既然着来啊吼，嘛袂用互上帝想好食困。上帝上疼啥？世间人，好无要紧，你疼伊，我着看你偌老疼。所以伊逐工伫遐研究吼，伫遐调制迄个毒药要互食。互大家食着拢参物共款安那，充满迄个骄傲伫因的心内，互因拢参物共款啦。既然我上不去，你们也就别想上去。所以要互大家人拢参物共款，伫地狱内面享受迄个永远的果的结果。所以安怎做？通过一粒红果，迄时阵伊拢甲校我讲甲做好听。伊无讲着骄傲两字啊，伊若讲即两字效我着袂食。但是安那，伊拢安胃边啊，豆豆啊烤，豆豆啊洗，豆豆啊甲你安尼洗脑了，伊就真正甲食落。伊嘛是讲食落，就代表了食落尔。我也无骄傲，我也无讲我爱承认上帝啊，我拢无呢。但是伊无想到，当伊即嘴甲食落了啊，迄个骄傲，伊个心就开始入伊个心内，就互上帝赶出去啊，袂当伫爱联络去。伊煞对天开始跋落到伫涂骹，变一个真正属世间的人。啥物是属世间的人？就是拢会巧伊，会死。但是原本上帝创造亚当人，我是袂死的，是甲伊永远徛起，甲伊同共的。所以魔鬼安尼一步一步来，先甲伊属天的迄种，咱讲特权，甲伊摕去啊，即声无啊，无通搁活伫天的家船底尔。魔鬼对我安尼就拄拄煞。伊要搁互咱活甲毋正人，互你无成上帝款，无成神，嘛无成人。所以安那，伊充满伫人的心内，互伊的骄傲罪性，甲人掠掉，掠到安怎？你今日咧行路是上帝牵你行，甲是鬼牵你行，你嘛分袂清楚。魔鬼上爱安尼，安尼你绝对找无转去天堂的路。所以对伊达了后，人就失去啊。得到上帝福气的迄种甜美，因为人受造甜美甲上帝同行，上帝就是以后人用安尼甲伊结连做伙。上帝用甜美赏赐人，就是提醒咱讲，咱就是需要即个甜美
才有法度甲咱生命的主结连做伙。因为咱的一切是上帝，互咱无伊咱袂会做啥物。若无上帝，咱无法度拄断红影；无上帝，咱看无头前的路；无上帝，咱连要安怎做，互上帝欢喜，互咱得到祝福，咱嘛毋知。所以魔鬼伊安尼豆豆一步一步影响咱了后，咱毋知路一倒，嘛毋知咱的祝福一倒，嘛毋知上帝一倒，连要叫阿爸爸上帝咱就袂晓。上帝魔鬼会安尼掠掉咱的心。对伫外在开始影响到咱的内心，咱会知影咱所有的言行举止拢是对心啦。心一旦垃圾污秽，咱做啊就袂晓做，就下班啊，就无步啊。安尼上帝要安怎？上帝伫天顶看见即个对着伫世间的撒旦，开始伫遐避规避权，开始伫遐咧算断伊创造的人，伫遐咧糟蹋伊创造的人，要安怎拼？甲伊所疼的人搁带倒来。你若是上帝要安怎做？甲魔鬼拍头针，甲规个地界叫伊莫搁变空啊！安尼有法度无？有啊，有法度啊。但是安尼敢有意义？嘛无解决问题的。因为上帝要解决的是啥个问题？是迄个鬼、迄个罪、迄个骄傲已经入伫谁的心？人的心啊！啊，你甲魔鬼掠去鬼教后，人嘛无倒转来啊。因为罪已经伫人的内面啊，就变讲咱已经是魔鬼的傀儡啊。所以爱解决的是物？是解决人，毋是解决鬼。上重要是爱解决人，人要安怎解决？叫耶稣来甲鬼拢赶出去就好啊！哦，赶鬼赶鬼，医赶鬼，有病就医病，有鬼赶鬼，有法度解决无？迄治标就是安那，有治本。因为圣经甲你讲明马太福音12章45节啊，原本有一个人犯着鬼，耶稣甲伊鬼赶出去了啊，迄个鬼出去无所在通去，安洗来洗去，看看无好咧，还是转来好啊，再来看有通大。伊嘛转去搁啊，带即个比搁较歹，大家做伙来大。所以你赶鬼有效无？无效呢，无法度断根啊，安那？因为你心内也无上帝。所以鬼嘛是搁转去，所以赶鬼有效无？无法度永远来治疗，无法度治根本，啊无搁换一招啦，叫因来去当志向。哦，你上帝囝呢？哦，你甲赶出去，你奉主的名甲赶出去，有法度无？啊，你若无信奉主的名，鬼敢要听？主耶稣甲你讲，鬼会甲你讲啥？那耶稣我知啦，啊你是啥？哦，你讲个耶稣我捌啊，无你是啥？你凭啥物甲我赶出去？哦，你有叫耶稣名，你都无信，无信有功效无？即个名是无意义、无功效。所以参照罗马书7章23节同款，伊讲啊，我有想要做好，但是我心内就有两个律啊，一个好，一个歹。好的叫我做好，歹叫我做歹。但是我家己伊不软弱，所以大概好的就无去做，歹拢乖乖听伊的话去行。所以当自强有效无？无效，即步嘛无效。啊，无效要安怎？上帝知影，讲咱人心内已经有两个律啦，有迄个好甲歹咧交战，人无法度我靠家己来赢过迄个歹，无法度单纯用医病赶鬼来互人倒转到伫上天的款式。所以耶稣讲，咱一个人袂当侍奉两个主。耶稣开始用话来提醒咱，爱安怎先有自觉啦。咱若无先有自觉，先有即个认知，有即个看见，无人会当倒转超侪主，嘛无人会当开嘴讲主耶稣是主。一个人会当认主，就表示安怎？伊知影伊需要主，伊先悔改，先认罪，才会承认耶稣的名，才会愿意洗礼做一个基督徒，互主的名来得胜。但是一个人若无信的，就只会袂当做啥物。要伊信进前的，伊爱先知影讲伊需要主，伊先爱先知影讲即个魔鬼对着伊的管啊，伊爱先知影讲原来我的人生过甲遮无好，是因为我无主，原来我遮的路是魔鬼牵我咧行，以及我家己的软弱咧影响我。人若无遮的明白，人若无遮的感悟，就无法度超过迄个活命的主。所以咱会当看见人伫罪内面，咱无法度做啥物。咱有理抵抗，因为咱若有法度时阵，前早咱就
我就莫食苹果就好啊。咱若法度是前早讲着安那，较成功诶，毋通顾远啊，顾较困去，顾到后大扫入来。就表示咱无法度啊，因为安那有当时啊，咱会变卦会靠势，但是咱若无精神时阵，魔鬼就找空着入来。伊迄个罪对伫咱的影响，佫毋是安尼尔。咱对耶稣，伊对伊受掠，甲伫受敬时地所拄着遮个代志，咱来看一个人，一个属天上帝创造的、有上帝款式的人，有上帝灵的人，咱讲一个好的人，怎样变甲一个罪大恶极？所以咱来看迄个罪对伫人的影响，伫耶稣身躯顶，你着看会到。耶稣伊经着啥物出卖？互伊上亲的学生出卖，互伊上信任的人出卖。你上信任的人，若甲你出卖，你会知影。耶稣佫拄着啥物？等于互出卖了，人将伊当作罪人咧看，伫遐安那，甲欺人。欺人的时阵，原本基本上你已经无将迄个人当作人咧看，你是甲当作动物啊。我较悬，你较低，我对你毋对，所以伊甲伊欺人。欺人了咧，啊啦，耶稣佫经着互人放杀，啊啦，伊的学生拢走了，连彼得嘛3摆无入去啊，伊上亲的学生就无入去啊，所以伊经着互伊上亲的人出卖，上亲的人放杀，无半个人伫伊身躯边，当初伊伫遐咧传福音前，几千几万人咧缀伊，甲即摆走甲一个影都无看，甲剩一堆鬼伫遐。但是你讲伊是鬼，伊外表是啥？拢是上帝创造的人，互伊艰苦心。伊所看到遮个人，上帝创造的，原本应该承认伊是主的，遮个应该对上亲的、上尊敬的人，拢安那，甲伸嘴皮，甲配气烂，甲欺人讲啊！你若是主，你讲啥甲你配气烂，啥甲你拍？你若真敖，你甲我讲，遮个拢是伊上听的。伊搁啊？互无赖，我明明都无做，无做遮个代志，面互无赖，互控告，甚至佫互气杀。迄个气杀是安那？已经毋是互亲人气杀啦，是所有毋管亲朋好友、厝边头尾听到耶稣名，大家走啦无我的。当初有通食、有通啉时阵，拢是朋友，拢是兄弟。但是即摆拄着代志，剩我一个，无人要甲我斗相共，无人要讲伊是无辜的啦，连甲我申诉的、甲我赞声人都无。耶稣佫经着啥物？互逼拍，无做人受人的逼拍，甚至安那拍甲身躯无一块好的，规身躯流血流白。但伊互欺人的时阵，就已经无甲伊当做人咧看，所以连伊人上基本爱食。爱啉爱困，伊拢得袂着，伊拢得袂着。你看一个人受罪的影响有偌大，有法度将另外一个人当作毋是人，甚至当作是以前死甲不如，伫遐甲苦毒，伫遐甲对待，伫遐甲鞭拍，甚至安那，佮用上残忍的实力甲伊钉死伫遐，钉的时阵佮真欢喜，一点仔都无感觉讲是足残忍的代志。伊是一个人，你竟然甲钉死；伊是一个人，你竟然甲拍甲安尼。好亲像耶稣毋是人，好亲像伊就是鬼。但是圣经来讲，人的心知伊做出来是知。伊若法度将耶稣一个人拍甲那亲像鬼，就表示安那，伊家己就是鬼啊！伊才法度用即种鬼的暴术、鬼的苦毒、鬼的行为来对待另外一个人，活的人，有名的人。所以看罪对着人的影响甲苦毒，毋嘛是对伫外口，已经伫外口使用咱，已经进入到咱的心内，嘛进入到咱的心内，甚至啊，伊控制咱的决定权，影响咱的决定权，互咱做出咱家己都毋知咱咧做啥物。咱讲伊牵咱就行，伊讲咱就做。总是上帝真理，遮话一直咧甲伊讲时，咱拢听袂落，无法度入到咱的耳孔内，咱连听都无想要听，连看都无想要看。
所以咱会当想象，为什么耶稣伫十字架顶，伊会甲上帝讲一句话：爸啊，赦免因，赦免因，因为因所做，伊毋知影。耶稣毋是毋知影这人对伊做啥代志，耶稣真清楚、真知影，伊有感受会到的，老鬼老底是现实的。但是耶稣看的是这个人的心已经知影，喉咙互鬼掠去啊，连因家己已经做甲毋食人啊，活甲人无成人，鬼无成鬼啊，家己都毋知影。所以耶稣恳求上帝怜悯这个人，怜悯你所创造的人，毋通阁看因的罪啊，毋通阁因为因犯了罪罪，毋通阁因为因无爱承认你。上帝啊，赦免因、怜悯因，就因带倒转来，无阁互因伫外口流浪啊，无互因阁受到魔鬼的糟蹋啊，毋通阁互因活甲无成人、无成鬼啊。为什么耶稣伊愿意伫十字架顶讲这个话？因为这就是上帝的心声。当咱看见咱家己的囡仔无爱听话，毋做好，毋认真做工课。毋认真讨趁，毋愿意负责任，伫遐懵懵渺渺、无无想时阵，做父母倒一个袂烦恼，下拢会烦恼，倒一个袂念，大家拢会念。但是你发现你愈烦恼愈念咧，伊愈出去，伊愈爱插伊，伊的怨念倒转来。所以你发现念有效无？无效。参物结题有效无效？所以上帝爱耶稣来到这个世间，用伊的十字架，搁一摆来提醒，迄个罪对人的影响，迄个罪的控诉，迄个罪的刑罚有偌重，迄个罪互人败坏到什么程度，总是上帝讲，通过主耶稣死伫十字架顶，伊也要互咱